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介绍给大家这首歌呢，是江蕙的歌曲《半水半情境》，这是 A 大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是1分钟69拍。你讲咱对爱，唔通伤计较，我感情就爱寸步留。2、3，每一暗总有人有泪无地流，也总有人将真心锁条条。3、4，半水半情境，作曲是李子恒，作词是李子恒和陈维祥先生啊。我们来唱这首半水半情境。第一个 A， 这个曲子呢是 A 大调了哈。A 大调，我们看一下 A 在哪里，哆哆哆，re mi fa so， 后段比较高，我给它降个 key 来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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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mi， 节奏器给它打开 ，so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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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mi， la do re mi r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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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do la la so mi so 2、3。咪瑞哆拉嗦咪嗦嗦拉哆瑞哆拉哆，再从头嗦嗦嗦咪嗦咪咪拉哆瑞咪瑞哆哆哆拉哆啦啦嗦咪嗦2、3咪瑞哆拉嗦咪嗦嗦拉哆瑞哆拉哆。来，我们唱歌词来。你讲咱对爱唔通伤计较，你讲咱对爱唔通伤计较，搁一摆来。你讲咱对爱唔通伤计较，博感情就爱寸步留2、3，每一暗总有人有泪无地流。再来了，我们再从头来。你讲咱对爱唔通伤计较，博感情就爱寸步留2、3，每一暗总有人有泪无地流。哆啦咪嗦嗦瑞咪瑞咪哆瑞2、3、4，哆啦咪嗦嗦瑞咪瑞咪哆瑞2、3，再一次来，哆啦咪嗦嗦瑞咪瑞咪哆瑞2、3、4，也总有人将真心锁条条2、3、4，也总有人将真心锁条条2、3、4。我们唱到这里呢，看到一个反复记号，对，我们从这里唱到结束啊，要反复的时候呢，就前面这一段就没有从这里狼共这里来啊。来，我们先把这一段呢连起来唱一下，来，2、3、4。你讲咱对爱唔通伤计较，博感情就爱寸步留2、3，每一暗总有人有泪无地流，也总有人将真心锁条条2、3、4。来 A 段唱完了，我们唱 A plan。咪嗦嗦啦嗦咪嗦啦哆咪瑞瑞哆哆哆哆啦哆啦啦嗦咪嗦2、3，从这里来，咪嗦嗦啦嗦咪嗦啦哆咪瑞瑞哆哆哆哆啦哆啦啦嗦咪嗦2、3、4。
人讲这世情，着爱看好透。一世人，可以治疗。这里还有一个音啊，所以你要久一点。可以治疗。一世人，一世人。可以治疗二三四，人讲这世情，着爱看好透。一世人，可以治疗二三。咪瑞哆啦嗦咪嗦，嗦啦哆瑞瑞咪瑞咪瑞哆。来这边来。三四咪瑞哆啦嗦咪嗦，嗦啦哆瑞瑞咪瑞咪瑞哆。三四每一暗总有人，敢过情关口。搁一摆来。三四每一暗总有人，敢过情关口。咱从这里来。人讲这世情，着爱看好透。一世人，可以治疗二三。每一暗总有人，敢过情关口。嗦嗦嗦咪，啦哆咪咪咪瑞咪瑞啦哆。嗦嗦嗦咪，啦哆咪咪咪瑞咪瑞啦哆二三。亲像咱幸福野果在风中飘渺二三。亲像咱幸福野果在风中飘渺二三。唱到这里呢哈。两个A 段跟 A prime 这个两段的主歌就都唱完了。后来我们从这里然后唱到飘渺来人讲这世情来，1、2、3、4，人讲这世情，着爱看好透。一世人，可以治疗。每一暗总有人，敢过情关口。亲像咱幸福野果在风中飘渺二三。哆瑞咪咪咪瑞嗦咪瑞咪哆。这个就副歌了1、2、3。哆瑞咪咪咪瑞嗦咪瑞咪哆。心底半水半清醒。心底半水半清醒。这个心是闭口音前面的这个呢这里也有心，对不对吉这个大家念念看这都是闭口音的。这根本就没有打开，不止闭口而已，根本就没打开来这边呢。心底半水半清醒，啦哆啦哆啦咪嗦啦哆啦哆啦咪嗦，哆瑞咪嗦啦哆哆啦。好，来从这里来。哆瑞咪咪咪瑞嗦咪瑞咪哆，啦哆啦哆啦咪嗦，哆瑞咪嗦啦哆哆啦。心底半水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心底半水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啦哆瑞咪瑞哆瑞，啦哆瑞咪瑞哆瑞。又个参手参要闭口参读读看，来参过一摆，参要参要闭口又个参手吞落喉，又个参手吞落喉。哆瑞咪咪咪咪嗦啦哆，哆瑞咪咪咪咪嗦啦哆，
哆来咪咪咪咪嗦啦哆，哆哆哆啦嗦咪嗦啦嗦，哆哆哆啦嗦咪嗦啦嗦，一二三四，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笑笑毋敢哭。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笑笑毋敢哭。来，我们从定定来，一二三四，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又搁参酒吞落喉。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笑笑毋敢哭。咪瑞哆嗦咪拉哆拉嗦瑞咪瑞咪瑞哆咪瑞哆拉嗦咪拉哆拉嗦瑞咪瑞咪瑞哆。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爱情是无听嫌无够。这里给大家这个分段解说一下，爱情是爱情要快啊，情多一下下，然后再洗哈。爱情是无听，前面短后面长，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嫌有2个音啊，这里有圆滑线画起来有没有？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又有这里还有一个半拍，所以又有过头。来这边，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2、3、4，好，唱到这里呢，看到反复记号，反复记号在哪？再来就间奏。好，反复记号，我们第一次唱这里受伤又过头，好，我们反复第2次要唱这里。受伤又过头，嗦咪瑞咪瑞哆，这里是瑞咪瑞咪瑞哆啊，这里呢嗦咪瑞咪瑞哆，来受伤又过头，1、2、3，之后呢，之后呢要接副歌，这里心底半嘴有没有？好。再给大家整个的讲一次，就是第一，从头唱到这里啊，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然后间奏，间奏之后怎么办？间奏之后呢，从家人讲这世情，就爱看好头，一世人唔可以治了2、3。每一暗总有人唔敢过情关口，亲像咱幸福也搁在风中飘渺。2、3，心底半醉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又搁参酒吞落喉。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笑笑毋敢哭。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1、2、3。心底半醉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又搁参酒吞落喉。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笑笑毋敢哭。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爱情是无听嫌无够，受伤又过头。最后一次要唱，受伤又过头。2、3，受伤又过头。2、3。这首歌给大家唱到这里2遍半就唱完了哈。您还喜欢岳云爱唱歌介绍给您的歌曲吗？欢迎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我们下次再见，拜拜。